最近一直在等新轮胎过来，所以一直在忙活吃，也没什么事做，所以没有做视频啊。闲来无事，每天研究一下料理、甜品这些，因为在北方真的很难吃到南方的甜品啊。做了一个焦糖布雷，还做了一个双皮奶，这个真的是很费功夫的，但是呢，最终还是失败了。这个奶皮最终还是破了，把它一口吃掉吧。我还是很喜欢享受生活的呀。路上的话是没有那个条件啊，没有时间跟条件去倒腾那些吃的喝的，所以都是吃的比较凑合。大家都说我喜欢做黑暗料理，经过49个小时的努力，我终于做出了非常非常好吃的双皮奶和非常非常失败的焦糖布雷。本来想在青旅跟大家一起分享美食的，最终没有办法，只能在厨房自己把它毁尸灭迹了。新轮胎也到了，弹性比以前的好，感觉的话抗震性比以前强一点，但是它的这个设计有问题啊，这个轴承不需要敲进去，特别松，一放就进去了。钢吃铁，这样的话轮圈以后用的不是太耐用。本来要去隔壁电焊那边弄的，开口就是100元啊，所以没办法，只能在旁边雅迪修车店，但是要等，所以等了2-3个小时晒太阳。这位小哥非常像徐云的小哥，他帮我徒手，没有工具，徒手拧啊拧，最终呢把我的这个装轮胎的这个卡的铁片给拧掉了。装了半天的轮胎没装好，又要把车给拖到外面来电焊这边给它重新焊一下才行。但是也好啊，提前发现了 bug， 解决掉，这样路上的话隐患就少一些了。看师傅这个姿势，20块钱相当的值，相当的值。我觉得西北的话就是科技感没有跟上去，所以说人工就特别贵啊。这个轮胎的话，以前在荷兰换过一次，前面5秒，后面5秒，用那个螺丝机一下就上完了，不到半个小时，所以价格很便宜。这次的话换2个轮胎，从下午搞到了快天黑了。回来做一个芝士焗红薯，我买了11块钱买了3包芝士，但是没有烤箱的话，做这个真的是非常难，非常难。红薯没有蒸透啊，所以没有办法，又回炉重造了一下，最终把它给捣鼓好了。由于喷枪很少用，所以说害怕掌握不好火候，没有敢在厨房里用。3更半夜的把它拿到青旅的院子外面，开始了喷火技巧练习。看看成品，不忍直视。虽然烧焦了，但是呢还没有融，管它呢，吃吧，只要味道还行就行。经过黄油、牛奶、白糖调制的红薯，怎么说都比直接蒸来吃好吃很多，就是芝士比较失败。所以也只敢大半夜偷偷的把它干掉。好在有一个非常成功的双皮奶。早上一起床就开始收拾翻新下车子，作为一个强迫症患者，真的有点受不了。因为后面的橱柜的话，天天放那个柴火炉烧过的锅碗瓢盆，所以说特别黑特别脏，总是有一点让我心里面很不舒服的感觉。这次就把它一起保养了吧，
还有新换的轮胎啊，也是绿色的，看着非常不协调、不舒服，所以也一起给它改造了。芝士橘红薯的失败，所以剩下的2个红薯我决定把它蒸了，然后烤一烤，但是比之前还要难吃。